烤橘子，橘子皮是一味中药，即陈皮。同时，橘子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而陈皮间剂与维生素 C 并用，能增强抗炎作用，能抵抗支气管的炎性反应。橘皮内的橘络则能通络化痰、理气消滞，对痰滞经络引起的咳嗽有止咳化痰的作用。通过以上3种作用，烤橘子这种吃法可以说是药物与食物结合的神来之笔。具体做法如下： 1. 取橘子树莓，洗净。2. 水中泡3横线5分钟，去农药残留。3. 擦干，置于火上或铁锅烧前，干炒。4. 烤至橘皮为焦即可。橘皮、橘络、橘肉皆有时效，偏重于风寒引起的咳嗽。盐蒸橙子对治疗感冒引起的咳嗽有减轻效果。酸橙或甜橙的干燥柚果是一味中药，即止食，有破气之功。橙子中性偏凉，可理气、化痰、润肺。橙皮里有2种成分具有止咳化痰的功效，一个是纳可丁，一个是橙皮油。纳可丁是比较常用的镇咳药成分，现在西医处方里很多药物都会加入。橙皮油可以起到止咳化痰的作用。淡盐水可以祛痰，淡盐不要放太多，还可以用蜂蜜代替。具体做法如下： 1. 取橙子1枚，盐水洗净。2. 用刀削去顶部，露出果肉。3. 撒盐少许，或者用筷子戳几个洞。4. 把削去的顶部盖上，放在锅里蒸煮，沸腾后煮10横线15分钟。5. 食果肉及汤。橙子性寒，有清热降逆之功，善清肺胸之热。由于肺中蕴热，或外感风热，热灼津液未痰，痰热结于胸中，气机闭阻，引起胸部疼痛、咳喘、歌痰黄稠，甚则咳血，或痰腥臭，烦闷发热，苔黄腻，脉象滑数，适宜用橙子泻热涤痰，宽胸开结，偏重于风热引起的咳嗽。